你越这样对男人，男人越爱你，越离不开你。人与人是平等的，同样在爱情里，男人与女人也是平等的。如果你多付出了，说明你很看重这份感情。在感情中，往往女人要付出的多一些，但多付出不一定能抓住男人的心。但如果你越这样对男人，男人越爱你，越离不开你。一，不要把男人太当回事。女人很傻，爱上一个人就会全心全意的付出，而男人呢，并没有把你们的感情当回事。如果你很爱这个男人，也不要太把这个男人当回事，因为越把他当回事，他就越不把你当回事。二，不要觉得没有男人不行，女人不要害怕孤独，不要有一点寂寞就受不了了，不要觉得没有男人就不行了，日子就没法过了，没有男人你也要活得精彩。因为谁也不能一辈子陪着你。三，不要和男人斤斤计较，不要和你的男人因为一些事情就斤斤计较，让他觉得烦，觉得你很恶心。如果你不去和他斤斤计较，他反而会主动和你交流，因为人都是很贱的。四，不要觉得男人是你的唯一，女人千万不要觉得你现在的男人就是你的命，你的唯一，因为日后不一定是谁的男人了。所以不要太在乎一个男人，太在乎反而会失去。五，不要让男人养着你，女人不管你多大年纪，都要学会自己养活自己，不要觉得找个男人就行了，因为男人不会养你一辈子的，还会因为你花他的钱很看不上你。所以女人不要让男人养活你，女人不要什么事情都指望着男人，男人爱你的时候什么都听你的，但要是不爱你了呢？所以女人要独立，要活得漂亮，要为自己而活。人都是贱的，你不主动他就主动了，这样男人就会慢慢的围着你转。